欧阳慧珍舞蹈团最近在三重小巨蛋举办两场的慈善公演，展现他们多年来努力的成绩。由于每场都安排超过20曲精彩的舞马，表演内容丰富又多元，吸引了许多乡亲到场观摩。开场就先来个高难度的甩方巾，欧阳慧珍舞蹈团的团员接下来还要让在场满座的三重乡亲欣赏截然不同的舞蹈风格。立足台湾，舞耀世界，一直是我们成团以来的最大宗旨。而且这22年来，所有的大小团员抱回了无数最高的奖项，包括了2007年日本福冈的亚太区冠军，以及美国纽约第一届的世界中国舞大赛冠军。而且最高兴的是，我们才刚刚荣获了2008年蒙藏舞蹈比赛的5项大奖，每一个作品都金榜题名。所以欢庆丰收之余，我们很高兴能够回馈三重这块土地。传统技艺可以看出舞者扎实的基本功，拿起铃鼓跳起芭蕾，则是展现不同的美感。为了迎合在场为数不少的亲子，还特别准备大多数人都耳熟能详的台湾童谣主曲。有古典，有现代，有台味，当然也得有原住民的舞蹈。我刚刚看的感觉是，他们不论是编曲还是服装还是配乐都非常的用心啊，每个环节都非常紧凑，那小朋友也非常卖力，真的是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啊。我们在台下欣赏得非常轻松愉快，但是他们幕后不晓得用了多少的精神。在这边我也非常感谢欧阳慧珍啊舞蹈老师在对我们三重子弟的贡献。每场演出至少20曲不同的舞马，这可让在场的每个观众看得过瘾。欧阳慧珍舞蹈团的慈善公演不但欢庆了22周年，也让爱好艺文的在地朋友因为看了精彩的表演，让生命获得丰富养分。新闻天新闻站郑晨慧三重采访报道。